步调放慢啊，在想说要做什么样的一些音乐，因为其实人是会有瓶颈的嘛。那我本来打算说出 EP 也好，就是比较不是十首歌，那你看专辑就必须要等那么久。那中途就先做了一些像是电影主题曲啊，你们都有听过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一些电视剧啊这些。那我觉得，因为演唱会唱了好多场之后呢，回到录音室唱歌，沉淀下来的心情，必须要花一些生活去调整。那我就开始运动啊，然后放慢脚步，然后我觉得我又能够回到初心，就是最初做音乐的那种单纯的感觉去录音。那我相信你们听到这里面的每一首歌的每一句歌词，都是能够听到很细节的部分呢、有吗？有吧。有，对。然后呢，这个专辑我也想说做的跟以往有一点不同。那我想要它音乐性就是整个从头到尾一致的，所以我就找了那个钟成虎，然后还有黄婷，然后我们就是三人小组的一个 team，做了怎么讲，就做了很多的判断，然后收了几百首的歌。哦，在不停的听，然后制作期差不多2年，然后所以其实我做得很开心，我找回那种做专辑的快乐。那我觉得实体专辑拿到的时候还是会觉得感动，那接下来我就不会这么久了啦，不是您的啦，对吗？我不希望啦。OK OK。